粉丝要求做这个300眼的奇怪小孩表情包冰箱贴。废话不多说，麻溜的捏起来吧。先整理出一团浅显的肤色脸，白色粘土做一条雪白的头发围在他的脸上，用大圆的万能小圆片弄出他那奇怪的发型。边缘部分用剪刀修剪，勤劳的小手给他整理。接下来就可以做五官部分了。像他这样子的怪漫画脸，大圆决定直接用勾线笔表现出来。衣服部分也绝不马虎，层层叠叠都给它做出来哦。差点忘了还有他的小短手。脸贴上小磁贴，哦吼！宝子点的奇奇怪怪表情包冰箱贴做好啦，这一次可以给大圆子打100分哦。